换这个阀芯比较简单，撬掉这个装饰盖，里面有个螺丝，用2.5内略角小扳手逆时针拧松，把手用久一般不好拆，你就这样从里面往外面敲，给它敲下来。里面装饰盖同样敲开，这样就可以逆时针拧下来。如果这个压盖有生锈，你就弄拧菜油，隔天再去拧这个压盖。拆之前就是记得把角阀关掉，然后拿出坏掉的阀芯，我们换上一个新的，安装新的。做一个小细节，这2个小杆子要对到里面这2个定位孔，对好之后左右转一转，如果转不动的就证明装好了，然后再把这些配件原样装回去。压盖拧紧，装饰盖拧上，手柄螺丝再拧紧，装饰扣扣上。